这一台咖啡色的车子印上复兴乡卫生所的 logo， 这是桃园复兴乡卫生所最新的巡回医疗车。由于旧的医疗车十分老旧，地方民代经过争取，赠送给卫生所。九月十号举行巡回医疗车启动典礼。到我们山上来帮助我们这个原住民啊，来看看看病啊，怎么这是我们很高兴啊。到山看病要花多久的时间？哇，差不多要一个小时哦，哎，差不多一个小时啊。有这个车之后呢，就很方便了。对部落而言，不管是医疗服务或者健康照护，许多必须仰赖巡回医疗方式进行诊疗。而复兴乡卫生所则是用行动卫生所的概念，在部落进行巡回医疗，也因为这样造成医疗车容易耗损。那我们之前的巡回医疗车也使用了将近十几年了。也慢慢的耗油，常常会坏掉。我们换了一个新式的柴油，然后希望能够提供更优质的服务。复兴乡医疗人口有六万多人，有十个部落需要巡回医疗，急需巡回医疗服务大约有两万多人，占了三成左右。卫生所希望新的医疗车可以给族人更优质的医疗服务。记者陈斗秀，桃园复兴采访报道。